哎，好。可能有一部分品种的这个杜鹃花呀，在这个时期呢，正是处于这个花蕾期。那么我们在杜鹃花花蕾期的时候，大家一定要注意啊，有一件事呢，一定要及时的做。那么这样呢，才能够避免你的花蕾出现一个生长不良或者是无法正常开放的一个现象。那么是及时做好哪件事呢？就是给你的这个杜鹃花进行这个除新芽新枝的工作。杜鹃花如果在花蕾期它长这个新芽新枝出来的话呢，就会导致植株的这个营养生长过剩，然后抑制它的生殖生长，会导致你的花蕾啊无法正常的生长，也无法正常的开放。所以呢，养护的过程中呢，大家一定要注意，发现你的这个杜鹃花长出了新芽新枝，一定要及时的剪，这样也可以减少养分的消耗，也能够抑制植株的这个营养生长，这样让它的生殖生长能够更好的进行。然后呢，我们大家后期要注意适当的给它喷施一点磷钾肥。为什么喷施磷钾肥呢？喷施磷钾肥的话，首先第一个是能够促进你的花芽花蕾的生长，让它能够快速的膨大的开放。第二个呢，就是它可以抑制植株的这个营养生长，不要让它的营养生长过旺。而磷钾肥的话呢，就有这种效果，可以抑制到它的营养生长。如果你这个时候给它用氮肥的话呢，会导致它的这个营养生长过剩，那么对开花是不利的。而且像这种除新芽新枝的工作，大家一定要越早进行越好，这样对你的花蕾期的生长更加的有利。好了，今天就分享到这里，我们下期见。